杨百万来到自家饭馆找妻子，没想到刚走到楼上，就听到妻子直呼舒服，还问男人功夫是在哪儿学的。男人说这是他自创的。杨百万瞬间感觉头冒绿光，愤怒的一脚踹开门，恰好看到妻子正在整理衣服，一声嘶吼吓坏了两人。杨百万抄起擀面杖，对着男人一顿殴打，妻子拦住丈夫，男人则落荒而逃。杨百万怒火中烧，以为妻子为了保护小白脸要和他撕破脸，没想到妻子却称那个人是个大夫。杨百万当然不信，笃定妻子就是在偷人，气得妻子抬手就是一巴掌，说自己就是偷人，怎么了？谁让他不行的？这句话彻底刺激到了杨百万。杨百万在那事上总熄火，导致夫妻关系不和谐。而妻子貌美如花，不少顾客都喜欢和她调戏几句，有个胖子甚至敢当着他面占妻子便宜。为了重振雄风，他没少寻医问药，甚至拿大力丸当饭吃。他还特意找了镇上的神医毕见效，一番努力后仍是不见效啊！见妻子态度如此咄咄逼人，杨百万举起擀面杖就要打下去，可最终还是一棍打在了自己头上。杨百万虽然不敢打妻子，却对妻子起了杀心。妻子性格泼辣，自己肯定不是他的对手，于是他找到了毕见效。毕见效说自己认识道上鼎鼎有名的杀手马哥，杨百万让他联系一下马哥，看看能不能帮他杀掉妻子。毕见效神神秘秘地下车打了个电话，回来后信誓旦旦地说今晚就能行动，需要酬劳3万。杨百万爽快地给了2万定金，1万封口费，表示事成后还会再给1万，最后又把饭店的钥匙给了毕见效。晚上杨百万和妻子喝酒唱歌，并在酒里下药迷晕了他。他把妻子放在床上，挂上停止营业的牌子，开车去朋友家制造不在场证明。不料撞见那天的小白脸正和朋友的老婆举止亲密，他再次冲进去将人揍了一顿。朋友闻声赶来，面对杨百万的质疑，朋友解释这是他请来给老婆做按摩的大夫。杨百万终于明白是自己误会了妻子，火急火燎地开车赶去饭店。此时一个蒙面男已经进入了丽莲的房间，他站在床前端详了一会儿，下一秒却开始在屋里四处翻找，将值钱的东西都放进了自己兜里。这时包里的手机突然响起，声音惊醒了丽莲。看到屋里出现了陌生男人，丽莲惊恐万分，但很快就反应过来，追着男人跑，非要教训他一顿不可。彪悍的丽莲堪比孙二娘，她从楼上追到楼下，将男人打得叫苦不迭，还眼疾手快地摘掉了男人的头套。而这人竟然是毕见效，其实他根本不认识什么马哥，只是想骗杨百万钱罢了。就在两人打得热火朝天时，一个胖子骑着自行车来了，而这个胖子就是之前骚扰丽莲的顾客。胖子其实是个劫匪，前几天刚和搭档偷了一家珠宝店，因分赃不均偷了搭档一枚价值1000万的钻戒。为防止搜身，又将钻戒粘在了丽莲饭店的桌子下，准备过几天再来取。胖子趴在窗外看到了屋内的事，为了躲丽莲，毕见效躲在了桌子下面，恰好捡到了那枚掉落的钻戒。之后两人打到了院子里，丽莲藏进后备箱，毕见效点了火，胖子从背后用擀面杖将他打晕，然后拿走了钻戒。心大的他还来店里吃了点东西，顺道还尝了尝杨百万的壮阳酒。这个故事告诉你，不要随意践踏男人的尊严，就算是丈夫也不例外，否则很有可能惹来杀身之祸。杨百万雇凶杀妻，当知道这其实是一场误会后，杨百万又后悔了，当即赶回去阻止杀手。回去后却发现躺在地上的不是妻子，也不是杀手，而是作为中间人的毕见效。他不明所以地捡起地上的擀面杖，这时妻子突然从后备箱爬了出来，差点没把他吓死啊！看着丈夫手里的棍子，妻子以为丈夫迫不得已杀了毕见效，杨百万却以为毕见效把雇凶杀人的事情招了，他一棍子打晕了妻子，将毕见效塞进了后备箱。这时警察来了，出警的正是丽莲的二舅黄警官。杨百万扶着妻子说他是喝大了，耍酒疯呢，说着就把丽莲送回了屋。二舅一时兴起想开车兜风，杨百万看到后备箱渗出了血，慌张不已，悄悄把血擦了去。二舅发现车胎扁了，热心地打开后备箱要帮他修车。危急时刻，丽莲从屋里跑了出来，央求二舅不要拘留杨百万。杨百万懵了，二舅却以为他还没醒酒，数落了他几句就走了。夫妻俩来到野外挖坑，交谈间杨百万发现妻子并不知道真相。丽莲当时以为毕见效是来偷东西的，于是更加放肆地殴打他。
还用火机烧了他的头发，而毕见笑发狂似的拿着擀面杖追赶。丽莲躲进后备箱报警，毕见笑则放火想把她逼出来。当她再次从后备箱出来时，就看到丈夫拿着擀面杖，而毕见笑躺在地上，自然也就以为是丈夫杀了毕见笑，却不知她也是刚刚赶到。得知丈夫没有杀人，丽莲不顾反对再次报警，可当打开后备箱后，却发现毕见笑的尸体不翼而飞。两人都很疑惑，难道毕见笑没死，自己跑了？二舅恼火不已，一晚上白跑2趟，又将他们一顿训斥。二舅走后，杨百万将妻子留在家里，打算去趟毕见笑的家。半路上闹肚子，找了个破窑洞解决了一下。当他再出来时，直接吓尿了。毕见笑竟回到了他的车上，荒郊野外的杨百万不敢多想，撒腿就跑。可毕见笑是怎么出现在这里的呢？事情还要从杨百万和丽莲出去挖坑说起。这个故事告诉你，停车办事时一定要记得拉手刹，否则很可能发生悲剧。这对男女来饭店吃饭，不巧饭店暂停营业。女人看见男人手机里蹦出条100万到账的信息，以为他很有钱，殊不知那是100万游戏币。女人对努力热情似火，当即在车上切磋起来。而这时毕见笑从前方车子的后备箱里爬了出来，还在车前饶有兴趣地看了起来。谁知这时车内的男人一时兴奋，踩上了油门，直接撞上了毕见笑。毕见笑血溅当场，两人吓得不知所措，连忙将人抬进后备箱。女人想要埋尸，男人却想去自首，争执间他们又撞上了一辆摩托车，可看了看四周，并未发现有人。接着两人将车开到一处破窑洞，恰好看到外面有辆车，而此时车主杨百万正在洞里解决生理需求。两人将毕见笑的尸体放到了杨百万的车上，却没注意到毕见笑的手机落在了后备箱。慌乱中，男人还在现场丢了只鞋。另一边，黄警官巡逻时发现了摩托车和毕见笑的证件，不远处还发现了一枚红色钻戒。接着他又遇到了抛尸回来的男女，例行检查时发现男人神色紧张，脚上还少了只鞋，就多问了几句。男人支支吾吾，眼看着就要暴露。这时女人骂骂咧咧地下车救场，说是两人刚打了一架。黄警官信以为真，正准备放人之际，后备箱里却传出了手机铃声。在黄警官的监督下，努力接起了电话，正是找毕见笑的。二舅直接将他们抓了起来。那么被胖子拿走的戒指是怎么出现在路边的呢？时间回到胖子从饭店出来，他骑了毕见笑的摩托车，因为喝了酒，一不留神撞上了那对男女的车。做贼心虚的他躲在土堆后不敢吭声，抬头看见女人性感的美腿，不由心猿意马。之前喝的壮阳酒发作了，待他们走后，胖子回到了饭店，打算找饭店老板娘泄火，殊不知钻戒掉在了这里。丽莲察觉店里进了人，立马给丈夫打电话。胖子越走越近，他抓起酒瓶朝他头上砸了过去。接着两人开始追逐，因惊吓过度晕倒的杨百万被铃声吵醒，听到那头的声音感觉不妙，还以为是杀手马哥来了，赶紧开车往回赶。好在赶来及时，没有造成严重后果。她和胖子打得难舍难分，丽莲一通搅和，结果打得丈夫进了医院，最终胖子也被黄警官拿下了。黄警官在退休前的最后一晚立下汗马功劳，一举侦破了毕见笑入室盗窃案、驾车撞人案，并抓获了珠宝店抢劫犯，成了最大赢家。而杨百万因头部受到撞击失忆了。因祸得福的是，因为脑中一条神经受损，困扰他多年的病治好了，还变得更加亢奋。不久后，丽莲也成功怀孕了。杨百万因疑心妻子出轨、雇凶杀人、抢劫珠宝店的劫匪，各怀心思的男女，心怀不轨的庸医，不明真相的警察纷纷卷入其中，互相算计，促成了一部黑色幽默佳片。电影多处融合了卓别林的默片风格，增加了影片的情怀感。破旧的饭店，几辆破车，加上几个没有名气的演员，不难看出这是一部小成本电影，但故事结构精巧，环环相扣，脑洞大开，看得出是一部倾注了心血的作品。